温柔，今天咱俩结婚纪念日了。你想起来了？我说的中午吃点啥？你不是说吃？吃面条吧。我不好吃面条。那你吃屎去吧。我得干多凉。这结婚纪念日就吃点饺子。你看你造型，看你头发，很别致。我给你拍拍吧，拍你往后边。亲爱的叔母，今天是么饭？我和酸菜吃一点。没有别的了。整的菜，青菜，和酸菜。中了，这天热。这天热弄点凉瘪瘪的。呀，凉热时的不是好喝，吃么？好喝。好吃。那开始做吧。我做着。做中了。某的。今天又是你自己啊？老是我自个儿我真的。这马上给出酸了啊！就是俺的酸，你看一不中的，死上。这青菜，我整点青菜。你好吃青菜啊？多吃点青菜好啊。哎。多吃点青菜好啊。你菜多吃菜好啊，好分皮来。我弄了一点分皮的，这个。你这菜叶看，这是啥？这点就是那个。长熟这没事，熟上了啊。好。他想说恁俩还结婚，今儿是那个，真的是今儿是结婚了，我3点。哎。时间。那时候我结婚那时候吃中那时候你那交流座我都找不见你。他说的是弄那个，对，说他俩看看我不去。包饺子。他说你经常是做好的，我说我也。有点好呀。我什么都没有，但是有点骚。哎呀，今儿是俺的温柔俺俩结婚纪念日嘞，不知不觉都结婚了6年了，真快。我都搁这结婚纪念日忘了，其实每年也没有过，也没有这个仪式。哎呀，你今儿穿的，俺别回来就是不一样啊！这衣裳这穿的这风格都变了，都变啊！你说搁这儿早的都买了，你不穿，这多不穿，再听听还穿不成？这衣裳是多少买的？这衣裳，英俊结婚前买的呀。虎皮罗白，虎皮罗红薄衫。这天热你会穿上红薄衫。中意。谢也不来。你还怪得呢。够吧？够吃好够吃，没怪得呢啊。咦，俺别还弄歪炸眼嘞。别看歪炸眼呀！你还不吃啊？我等会儿。别，你回来几天啊？回来了，4天了，有1星期了吧？你这次回来，俺小项目改变很大。改变啥不是还照样啊？饭做的有食欲了，衣服穿的有靓丽了，真的。他回来，他好吃面条，老面条。你到那边干活那买一碗面条10来块，他回来经常得吃3碗这回。给做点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吃。来，赶紧都做好啊！老师开始上课了，讲这个面条道来。得算个呢。老在尝酸呢。好，你怎么倒着吃？你再倒着给我。我不要。倒嘛，粉条你倒嘛，你不要吃粉条。你不要粉条。咱就是4月20日。好啊。我这刚让人家说。烙馍。馓子。这说3多了。呀，我真是我跟你说，说实话，说我这个粉条我吃多，我真是心里不出台。你呀？我看你再吃。我不认准。他不是老我给那东西。你说那咱都分点窝的人，你说俺那萝卜丝儿臭。问你满意不满意？满意几分？不满意几分？哎，恁俩说悄悄话，我在路上，说吧。咱俩偷说话。都差不多都有的。你老都上那嘛。有点小毛病。谁也不说谁是吧？没人没病的都有。我这边得我。你看，别说人家鸡蛋干倒了。你看，要鸡蛋给倒面条。我不吃鸡蛋。你又不是倒给调化的。吃点粉皮。中午多挑韭菜，我韭菜也带过来了。他光吃菜。什么也是嘛，你也爱说那你。我见那孩儿，恁不是在那儿啊？人家出的是。
那都不讲了。他老三爷也有媳妇啊。啊。有他说老三兄弟。真么？后兄弟老三。我这发型中。哎，中可帅。今儿俺老娘说的，俺都去俺三姨家。俺三姨第一个任务交给俺的就是，他不是盖房了吗？先给他家里土撂撂，是吧，英豪？啊，平地去。啊。去。走吧。走。刚好撵着就是俺孩今儿过星期天的是吧？嗯。走。我那大姨打扮个日本兵，搁那干活。大姨啊，干啥了？哦。你那旧洋号哪有啊？大姨。哎，呀，孩儿你来真早，给我帮忙的都来到这哪儿啊？姨，我来了个不这好了，就这吧。沈子睿比我还忙。这是俺妈，那是俺三姨，那是俺大姨，俺四姨搁上海上班没回来，俺五姨马上回来。捧场王。俺就搁那没要，搁那叫呀，跑多拉住车，搁山里买的。有呀，搁山里买的。8分。啥我也没摸了，你说的是屁话。这通待会儿，谁往这儿啊？还喷喷没事了。那喷喷好看。今儿准备换啥衣服了？咦，破烂衣裳啥衣裳？可以了。郑州捧场王。郑州。呀，你这就胖。这咱家住两斤肉，我操，是体重也重了。东西搁车上了没呢？俺瞧今儿生日哩。我得去俺瞧。做斋哩，过生日去了。哎呀，过生日哩。走吧。阿姨啊，今儿酒倒了吗？能转过去，来。俺大姐背的呢，上来不中，慢慢搅，慢慢泼，哎呀，让底儿泼上，我出血。捧场王今天多吃点啊！别这个就好吃的，来吧。开光了就得天天吃过呀。酒王的是好喝酒。我来一块大的。然后对着镜头吃。啊，你那会儿这都不过瘾，你不知道，这肉太瘦了，我得弄个大肥的。哎呦，来吧，先吃一口。中。肯定行，好吃，真是好吃。好吃喽，少吃点啊。好吃还不多吃点，你看好吃还不多吃点。多吃东西就是撒家伙。盖房老嘛。人家盖房都瘦，这盖房还长膘呢，这个。孜然羊肉多吗？这样，羊。你们看我一张，好像又长，还是一样。跟他白菜似的。对了。来。哪个要是？你看这小孩子。指望老大。锅巴虾。锅巴虾。别的弄不成。这手咱们吃点小肚，手端走吧。咦，这手真甜，这一桌子人不敢吃甜的，我也吃了。那一大整片一片的。好多的，真的。这样，这米不错。 八宝饭是吧？对。好。拿不回来就你吃巧克力。哎，我有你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吹吧。
茄子全，好吃不好？好吃。好吃不？陈子润？好吃。好吃。